每个周一晚上，在海口市一家足球公园内，常有一场无声的足球赛静悄悄地进行。十余名无声球员在绿茵场上挥洒汗水，不时用手语交流，享受足球带来的快乐。这是一支由聋人组成的足球队，名叫海龙足球队，成立于2011年，前身是1995年海南省特殊教育学校成立的学校足球队。海龙足球队目前是海南省唯一的聋人足球队，该球队副教练高日晓陪伴球队走过20余年。他介绍，球队的故事要从1994年的世界杯说起。当时13岁的高日晓在海南海口特殊教育学校上学，学校组织学生观看比赛，高日晓和同学们被球员精湛的技巧吸引，点燃了他们对足球的热情。学校组织学生们看1994年世界杯足球大赛电视，当时播放巴西队与别的球队比赛现场直播。那会儿我还不知道什么是足球，以为是一种好玩的游戏。看到电视里巴西队员精彩的比赛，特别是带球过人的完美技巧，我对足球有了浓厚的兴趣，有了像巴西队一样想要踢球的冲动。我跟同学一说此事，大家都有这种冲动，就一起组队开始踢起足球。足球是一项团队竞技运动，每位球员都需具有眼观六路、耳听八方的能力，而失去听力的球员只能靠眼力和手语交流，因此要付出比别人更多的汗水。海龙足球队教练梁奇道介绍，球队的球员都不是专职踢球，他们有从事外卖员、工人、渔民等职业，白天去上班，晚上来训练。我们海龙队基本上都是参加工作的队员为主，他们每周一下班呢，他们就随便大概吃点东西，吃个面包啊，就赶过来。因为这个聋人呢，他听不到，我们基本上都要靠手语指导。然后他平时训练，他跟正常人不一样，他主要是靠眼睛来观察，他说啊发不出声音，然后他互相配合传接，要平时要练成默契，要长期的训练，长期的磨合。经过不断训练，2003年到2021年，海龙足球队参加十余场全国聋人足球锦标赛，取得优异成绩。足球带来了荣誉，也点亮了他们的人生。加入海龙足球队后，我的人生就发生了彻底的改变。我变得勇敢、积极和自信，也交上了许多朋友。因为我经常踢球，性格也变得开朗起来，对大家都热情帮助。邻居看我性格不错，帮我介绍老婆，现在已经有一个10岁女儿，一个5岁儿子，生活十分美满。